You are. It is a great pleasure, a privilege of a lifetime to meet you in China, to meet the man who wrote those essays, China in 10 Words, which educated me, and the man who wrote the book and inspired the movie To Live. I've never seen a better movie than To Live, about real people going through terrific challenges. Let me ask this. You were a dentist before you were a writer, and you learned the hard way through dentistry to confront pain. I wish you'd begin by talking about pain in China today. 在过去时代，那个中国人的疼痛表现的相对比较那个一致一点。现在那个中国人对那个疼痛的感受，他表现的不太一样，有完全不同的那种疼痛的感觉。比如说是对我们的政府来说，对我们的政府们的官员们来说，他们总是最近很强调我们过去在鸦片战争之前以及之后所受到的欺压这样的一种疼痛感。所以而这种疼痛感对于他们来说，就意味着他们现在要变得更加的强硬，无论是外交政策还是国内政策，他们都为了要让自己变得更加的强硬，是因为他们说，因为我们过去有这么一段疼痛的历史。然后对于那个普通的中国的民众来说，他们的那种疼痛感是变得更加现实的。他们的对于我，如果说对于我们的那个政府的来说，我们的疼痛感是一种历史感的话，那么对于我们的民众来说，我们疼痛感就是一种现实生活，就是我们物价越来越贵，我们看病越来越困难，一是得不到很好的医疗的条件，第二是可能没有钱去看病，然后还有就是那个住房也越来越贵，他们住不起，所以这是我们那个大部分的普通民众的一种疼痛的感觉。而且这两种疼痛感，我说的是政府的疼痛感和那个普通民众的疼痛感，也都是有选择性的。政府的疼痛感，它是我刚才提到的是一种历史的一种疼痛感，它总是谈到是那个鸦片战争时候的那个中国所受到的欺压，但它不会谈到文化大革命给我们带来的疼痛感，也可以说它是选择性的去了解那个，去提倡，或者准确的说是说出他自己的疼痛的感觉来，他是选择去说出来。那么对于民众来说的话，他们的那种疼痛的感觉也是选择性的，就选择和自己的切身的生活有关的那些。比如当我生病了，我就发现我很难得到很好的治疗；当我的孩子想上学了，发现好像很难受到很好的教育，就只能去一些比较差的学校，不能去一些好的学校，就是不能得到一种公平的，这个他们是一种非常现实的疼痛感。而对于他们来说，可能是发生在别人身上那种疼痛感，如果没有发生在他的身上，他可能是不会去感受到的，所以他的疼痛感也是选择性的。而且对于这政府来说，他只是强调那个历史带来的一种疼痛的感觉，我说的是我们政府的官员们，而他从来不会，很少会提及就现实，甚至说是回避现实带来的一种疼痛的感觉。那是因为我们的政府官员们，他们在现实生活中没有疼痛感，所以他们就习惯性的去历史中去寻找那种疼痛的感觉。而我们的普通民众，我们普通民众对疼痛的感觉是和政府是相反，因为现实生活太沉重了，所以他们对历史的疼痛感，他们已经没有时间，也没有精力去考虑，他们只关心近现在我所遭受到了什么。所以如果说我们今天中国的疼痛感还存在的话，那么在政府官员里面存在的是一种历史的疼痛感，而在普通民众中存在的是一种现实的疼痛感。I want to ask you about the pain of the economic transformation. It's a revolution. We can see it all over the place in Shanghai. But you can see the suffering too. Can you describe what you see as the suffering in this
market transformation of the economy. 这方面就是那个话题就非常广泛的这样一个话题，因为那个我们的市场变化，因为我当然我们来到上海，来到北京，来到我们沿海的那些大的城市，甚至包括我们在那个中部的一些大的城市，你会感觉中国非常非常的那个繁华，但其实中国还有很多地方是非常落后的，就是甚至可以说是跟中国那个改革开放之前没有太明显的变化的地方，在中国仍然很多地方都是存在的。而对于那个生活在那些没有什么地方变化的人来说，他们可能我很难那个去如何来表述这样的一种关系，就是长期生活在一个没有变化的地方的人，他们可能对于这个世界的变化他们可能已经产生了麻木感，所以他们甚至有很多人甚至从来没有离开过自己的家乡，他们并不知道那个外面变了发生了什么，只是在电视里面看到了很多很多很多这样的那种上海啊北京的一些大城市这样的一种变化，但是他们没有自己并没有一种切身的一种感受到这样的一种变化，所以我觉得他们基本上是处于一种完全麻木的这样一种状态。那对于生活在像北京像上海这样的那些城市里面的人来说的话，当然有很多很多人获得了成功，但是还有很多人并没有获得成功，或者希望以后能够获得成功，他们那个对那个社会生活的变化他们的感受是也是完全不一样的。获得成功的人可能觉得现在这个中国变得可能有一些问题，而那些获得不成功的人可能还在认为中国可能还是有希望，这是一个很矛盾的地方。那个获得成功的人他那个感觉到中国并不是那么充满希望，而没有获得成功的人反而认为中国获得希望的一个原因就是在于，我想可能是两方面的，成功者怕失去已经获得的东西，而不成功的人认为他自己没有什么可以失去的。第二个原因是获得成功的人他知道的很多，而不成功的人他知道的很少，他对这个国家的变化其实并不太了解，就他们所知道的太少，或者是并不是他们不是那么的想去知道，而是他们可能没有时间去了解更多的事情，他们把生活太过于沉重以后让他们没有更多的时间去了解，这是一方面。另一方面获得成功的人他们总是能够得到各种信息，得到各种就是社会上可能你看不到的一些信息，因为中国它并不是一个新闻自由的国家，它有很多事情它是不能给那个报道出来的。那么如果对于大多数中国人来说，尤其对于那些不成功的那个中国人来说，只要是官方没有报道的他们基本上都不知道，而那些获得成功的人往往能够得到一些官方所没有报道的那些新闻。